今天是2024年12月31号晚上7点52分，我们现在开车去三藩市看烟花，总路程大概有40分钟左右。理想的美，但是今天应该三藩市那边很堵车，所以可能路况不明了。这是哪里？不知道，但好像是一个这是港口，好像是个港口，好明亮啊！这不就是很迷茫的卸货的地方是吗？对啊，这是港口卸货的地方，奥克兰港口卸货的地方，好明亮啊！过去海湾大桥就是了。哦，海湾大桥很漂亮哦。对呀，最漂亮的这应该是比金门大桥漂亮多了。上桥了，海湾大桥，看到那个方向了吗？应该就是在那个方向放烟花。哦，对，他们是在船上放。那海湾大桥。哦，三藩市好久没来了。虽然住的不是特别远，开车也就40来分钟，但是确实好久没来过三藩市了。现在这么一看，三藩市好多 building。好多建筑，这个也都灯火通明的，挺好看的。它好像有个新的 building。新的吗？那个冒尖儿那个是吗？现在那个上面有 LED 的那个3D 投影的那个是吗？那是新 building 吗？不知道，太黑了。太黑了。对。你应该能看到那个3D 的那个。对啊，但是太黑了。在这个桥上往这个三藩市这个市里头看，也挺拥挤呀，楼挨着楼。本来就是啊，寸土寸金的地方，是不是？哇！刚刚说的那个 building 就是这个，我们也在想说这个是不是新的 building？ 哦，这样子看好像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好像什么？像玉米。驶出出口，然后靠右行驶。像什么？玉米。像玉米。哦，因为你待会回去看看那个，哇，你看这个 building， 哦，要这样子看才能看到。这就是我们准备看烟花的那条街，现在我们堵在这儿了。我们现在在找停车位。哇，我待会要买2个球回去给小朋友们玩。明天三藩市的其中一个特色就是无人驾驶。也不能说是特色吧，哎，你给我看一下地图。从哪儿拐？前面红绿灯是不是？当当当当，猜猜我们在干嘛？我们竟然找到了停车场。我们在这儿转了多久？转了1个小时有吗？差不多吧，8点半到的嘛，半个小时嘛。哎，转了半个小时就找到停车场了。还是很厉害的。Amazing！ 因为每一个停车场都 close。我们现在只是找到了停车场，但是还没找到 parking。不停在这吗？这儿这都可以停吗？黄色的 speed。不能吗？我们不都黄色吗？哇塞！我要停在它这个旁边啊！哇，那个天哪！嗨，我不敢停。我也不敢停。哎呦，我的片儿都吓掉了。他也感觉到那个气势了，是吗？是的。我们找到了一个小码头，这个地方感觉看烟花应该还是个好地方，但是被2艘游轮给挡住了。人家游轮待会就走啦，人家带有1艘应该是走的，开灯那艘应该是走的，但是旁边这艘估计够呛。我们距倒数还有2个小时，2个半小时差不多，还有2个半小时。看看，这是我们倒数的地方，钟楼。一会儿我们可能就在这边倒数。钟楼在哪了？现在的人都往那走了，然后我们往那走。对呀。往哪走？那边人都堆那了，你往那边转一下看看。你看那个人流。看到吗？哇塞！然后走，我们过去。
们看到了一个街头艺术家。哦，好帅呀！你看后面那个 building。还有1个小时，马上开始了。还有差不多半个小时，这边已经人山人海了。还有10分钟，56分了，还有4分钟，马上倒数了啊！好安静哦。你拍你的，好好拍。没有，我以为我开了闪光灯。还能看到烟花吗？你怎么拍？哦，哦，哦，这个壮观哦。
这个调不了那个光曝光，只能回去后期了。哇哦！能看到烟花吗？听啊？烟花现在我是听的，为什么？ bling blang bling blang， 嘣嘣梆梆嘣。人小小，举的手还挺高。看手机里的，看空中的。等会儿，我再看。不用看，等会儿，你看空中的。感觉不一样的吗？是不是发现我特别冷静的？啊？看空中的，摆好位置看空中的。你就摆好位置看空中的，别看手机里的，感觉不一样的。我是不是太过于冷静了？我操！
看手机里的，你就摆个位置就完了。这个小东西。来，我来拿着。好。你挡着我了，跟你拼了吗？我拿着吧。不用。啊？不用。你别看手机里的，手机里的没得看的。我前面看不到。啊？我看前面去只能看他们的屏幕。我说你一会儿放天上的那个，你不要看那个手机里。
哇塞，看看下面这些人。哇塞，原来最难的不是进来，是出而是去。撤退。是的呀。我要气球，我要球，我要球球球。大呢？我要打球，哇塞！我要打球。看看这个人。我不看玩了。结束完之后，原来最难的不是进来，而是怎么出去。我要买球。有球吗？前面有球。给我。你看我有什么？这人大半夜的，看完烟花，买了2个气球，哇，你看，给他乐的。哇，看到了吗？啊，小心啊！省点用。买了2个气球，给他笑的。看到了，看到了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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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。对呀。好可爱的吗？小心，小心车。扛着走了，拜拜。我气球哎，球哎，我带我回去。啊。我要把小朋友们都弄醒来，然后闪吓他们。那你也太不人道了，人家大半夜的睡得好好的，你非得给人弄醒。哇，你知道大半夜的，忽然间爸爸妈妈拿了这一串东西过去，你知道多好吗？啊，我要是他们，我不会理你的，我会接着睡。No， 当然不是。Happy New Year。 Happy New Year。啊 Happy New Year. Yeah. Happy New Year. Yeah. Happy New Year. Thank you. Thank you. Bye. 哦，好冷哦，我的手好冷啊，好想扔了这2个气球啊！好想扔气球，扔气球。好开心！2025年了。耶耶耶耶耶！我有2个气球，2个气球。你看这个疯子，刚刚看烟花都没这个现在兴奋。啊，对呀，刚刚看烟花都没拿2个气球兴奋，绝了！早知道就不来陪你看烟花，直接给你买俩气球搞定了。这不行啊！就是看完了烟花，心情爽了才嗨的，好吗？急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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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耶耶耶耶！本乐。我们的停车在哪里？往前走，往前走，一直走。哇，好像有点距离。车在哪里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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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看这个疯子，这个疯子。balloon balloon， 拿2个气球就给他高兴成这样。耶！啊，好累。好开心！你看我有2个 balloon， 哇塞！你看我的2个 balloon， 好开心啊！我估计现在是什么时候？几点？现在是12点53分。待会来告诉大家一下，多久了我才能去交费？我们要回家了。几点？现在我们在你看看，迈凯伦呢。就是迈凯伦旁边，我们就把他的车停在他旁边了。现在是1点35分了，我们终于到了停车场的门口。朋友们，你看看这停车费呀，能看到吗？来，1、2、3、9、9、31，我们停了。我们几点到的？这里有写10点9点。12月31分，不是12月31日，21点05分进去的。这是酒吧出来的。对啊，应该是都关门了。对啊，美国是2点就不让卖酒了。是吗？啊，任何地方就是其他哈，纽约什么都不知道，但是咱们这边就是加州这边，2点就不让卖酒了。已到家。哇！一到家，这感觉真好。现在是凌晨2点37分，啊，我们终于到家了。我们终于到家了，困死我了，我还要回去剪视频。